我的妈呀，6块钱一个，13块9毛9分钱起啊！给你发2个这种国潮风的大红灯笼，你们家里面过年这个灯笼还没买的，这个可千万别错过了。其实线下的话，你买上这么2个大号的，都要花到40-50块钱了。今天这个链接，姐妹们你去看一下，真的是可划算可超值了。而且它这个链接里面大小型号都是有的呢。你别看价格便宜，我买这一款还是这种恭喜发财，而且这边还有一个年年有余，2条鱼。这个图案的话非常好看，寓意也好，过年你把它挂在门口呀，又喜庆又好看。它这上面这个面料还是这种植绒的面料，这个的话风吹晒雨淋，它也是轻易不会掉色呢，做了布色的处理，还是这种红黄相间的，可好看了。上面这个字儿的话都是这种烫金，而且是这种立体的字儿。这个的话，你看我这样使劲去刷拉，它完全是不会掉的。下面还是这种长条流苏的哈，又密实又长，代表长长久久。它这里面都是这种多股金属支撑起来的哈，支撑感非常的好。它这个的话，你就使劲去折一下、握一下，它都是不会变形的。上面还有个这样的提手，可以把它这样挂起来哈。像这个灯笼的话，寓意也是非常好的，灯和丁是谐音哈，寓是指咱们人丁兴旺的，家族繁盛。所以每年过年的时候，家里门口都要挂2个这样大红灯笼，预示着红红火火。不管是过年还是结婚呀、乔迁、看满月，是农村自建房的，都可以给家门口挂2个这样大红灯笼。关键今天价格太给力了，你像我买这个型号的58公分直径的，也才25块9毛钱。今天买一个送一个，到时候2个哈。这个灯笼的话，建议拍大不拍小，大的挂起来就更加的好看。不过这个库存不多，你们需要的话，现在买最合适，别等到过2天想起来买，到时候年底你去外面买哈，到时候这个价格只能买到1个。挂上了红灯笼，贴上了新春联，把快乐做成年夜饭，才格外的香甜。一家子情融融，一家人心相连，送一份祝福，喜气洋洋，日子红艳艳。拜新年，那拜个吉祥年，红红火火，亲亲切切，感动了春天。拜新年呀，拜